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俗谚是地无坑，天无坎。这句话意思是讲，物件想要固定踮涂骹，涂骹拢无一个坑仔，通好互咱扭掉的。人想要爬去天顶，煞无楼梯通好互咱踏起哩。所以这句俗谚主要是形容一个人无依无靠，前途懵懵渺渺，无人通好倚靠。无亲像有个人一出世，厝里的事大，啥物资源拢甲传好啊，人生的路拢嘛甲安排好咯。像有个人厝里三代拢是食公家饭，但是因兜两三岁囡仔就拢有分着土地。阁有的是因老爸咧做庙公兼做民意代表，厝里规口罩拢过甲油洗洗，囡仔甚至拢毋免出国读册，到美国硕士的学历通好考。咱一般人甚至是社会基层的人，踮社会咧拍拼，无这基础甲资源，是毋是就亲像地无坑，天无坎呢？以上感谢收听。